浮生過煙雲，無親觀無塵，靜心不痴夢，放下歡自行。這是一首富有禪意與處世智慧的佛理五言詩，核心思想是勸導人們看淡名利，克制嗔恨，保持清醒，學會放下。以下為能逐句解釋其中的深層內涵。一、浮生過煙雲，字面意思，漂浮不定的人生，就像眼前飄過的煙霧，與雲朵一樣短暫虛幻。禪意哲理，佛家常說苦空無常，浮生語出莊子，指人生如隨波逐流。此句提醒我們，世間的榮華富貴、功名利祿，皆是留不住的過眼雲煙，不必過於執着。二、無親觀無塵，字面意思，當心中沒有了憤怒與怨恨，無親，眼中所看的世界也就沒有了污垢與雜質無塵。禪意哲理，親是佛教三毒貪嗔癡之一，心隨境轉，境由心造。當你放下心中的怨氣與偏見，靈魂便會回歸純正，看世界自然變得清明和諧。三、靜心不痴夢，字面意思，讓內心保持平靜，就不會去沉迷執着於那些虛無縹緲的痴心妄想。禪意之理，人之所以痛苦，往往是因為執着於得不到的妄想。痴夢，唯有靜心，才能看清現實與虛幻的邊界，不被貪念與幻想所左右。四、放下歡自行，字面意思，懂得放下心中的包袱，心胸自然會變得寬廣，人生未來的路又會走得更加順暢自在。禪意之理，這是全詩的落腳點。人生的痛苦多來自於捨不得與放不下，放下不是放棄，而是一種心境的解脫。心寬了，路就寬了，歡自行，便能迎來真正的內心自由。總結這首詩是一劑心靈清涼劑，它告訴我們人生如夢，與其在計較與怨恨中痛苦掙扎，不如收一顆平靜的心，學會放下包袱，用寬容的心態對待世事，才能活出自在灑脫的人生。